独裁市长，政治恶霸，政治恶霸，独裁市长，独裁市长。你们听到了没有？你们会不会反应？今天晚上要不要给我们回复？你什么态度啦？公务员都这种态度嘛？台北市的公务员就是这种态度嘛？是法治国家，缴税就是公务员，自己要守法治啊！哎，缴税这就会妨碍我们的自由啊！讲不出任何一条法律，这叫法治国家。你们问你们是谁的自由？你们是谁？对啊，我们要执行什么法律？我们没有，你没有要听，我们就不跟你讲了，我们就去呼喊我们口号了。你是外国母丁王伯啦，保持连线，保持连线。你们是世袭的，是不是？一条法都不懂。政治恶霸，政治恶霸，独裁市长。